伊朗女人刚怀上2胎，丈夫就带着新婚妻子强势回归，暴怒的妻子当即将她暴打一顿。本以为经过一顿毒打后，丈夫会回心转意，没成想他为了保护新婚妻子，竟对年迈的母亲和身怀6甲的伊娜大打出手。此时伊娜已经对丈夫心灰意冷，当即便带着年幼的女儿和未出生的孩子，在寒冷的冬季踏上了充满未知的旅程。山区的气候总是变化无常，上午还飘着鹅毛大雪，下午却突然下起了瓢泼大雨。而由于事发突然毫无准备，伊娜只能带着女儿躲在一块岩石下避雨。她将女儿紧紧抱在怀中，任凭雨水已经浸透自己的衣服，也不让女儿身上淋湿。母女俩在寒风中瑟瑟发抖，天地间仿佛只剩下无尽的绝望。但一直这么淋雨也不是办法，急中生智的伊娜突然想到了一个避雨的好办法。只见她站起身来，将2人唯一的毛毯搭在岩石上面，随后又从岩石附近找来2根木棍，准备用来支撑毛毯。可由于山地坚硬无比，而且下着大雨，地上全是淤泥，伊娜只是简单的将毛毯撑起，便赶紧带着女儿躲了进去。毫不夸张地说，这绝对是小编见过最简陋的庇护所。而由于庇护所内部空间极其有限，伊娜只能蜷缩起身子，再把女儿抱在怀里，这才勉强达到了避雨的目的。但伊娜还是有一条腿一直被雨淋着，面对如此困境，一向坚强的伊娜再也无法忍受，突然就抱着女儿嚎啕大哭起来。她非常不理解上天为何如此不公，而最让她难过的是，这么多年来她为了这个家默默付出，任劳任怨，可到头来却落得如此凄惨的下场。而对于年幼的女儿来说，并不懂得什么是濒临绝境，只是瞪大眼睛怔怔地看着悲伤的母亲。虽然环境异常恶劣，可无论身处何地，只要母亲陪在身边，她都不哭不闹，非常乖巧。我们可想而知，一个身怀6甲的女人带着一个3岁的孩子，生活在这种糟糕的环境下，究竟有多么的绝望。当雨稍微小了一些后，伊娜赶紧去附近寻找了一些木柴。现在2人浑身已经湿透，如果再不赶紧取暖，恐怕都要大病一场。万幸的是，岩石下面有些干燥的树叶没有被雨水打湿，伊娜很容易便升起了火堆。小家伙早就昏昏欲睡，在火堆的炙烤下，很快便在母亲的怀中沉沉睡去。伊娜一想到2人现在的处境，就忍不住心中的悲伤。但由于害怕吵到进入梦乡的女儿，她也只能抱着女儿默默地啜泣。伊娜怔怔地看着跳跃的火光，心中不断在思考着，母女俩到底该怎么办，才能在这荒无人烟的大山中存活下去。而且食物和水更是个致命的问题。但就算面临如此困境，伊娜也没有想过回家。宁为玉碎不为瓦全，她就算冻死饿死在大山里，也不会再回到那个魔窟里。几个小时过去，终于雨过天晴。趁着女儿还在睡觉，伊娜赶紧去收集了一些干柴来。可由于怀有身孕，伊娜每走一步都要非常小心。他费了很大功夫才收集到一点点干柴。令人欣慰的是，虽然环境非常糟糕，但2只可爱的小狗却一直守护在母女俩身边，不离不弃。这也为绝望的2人稍微带来一点安全感。夜幕渐渐降临，想到还有不少工作没有准备，伊娜顾不上休息，赶紧拿出水果刀在地上挖了起来。
虽然刚下过大雨，地面非常松软，但各种石块却非常影响工作进度。伊娜用尽全身力气，才将石头搬到一边。折腾了一整天，小家伙真是累坏了，一口气从下午睡到了现在。伊娜将女儿放在火堆旁，又用羽绒服盖在她身上，这才赶紧又开始收拾地面。天色已经很晚了，可他们还没有吃晚饭。想到这里，伊娜更加着急，顾不得疲惫的身体，又加快了手中的动作。忙碌了1个小时，地面终于收拾利索。伊娜赶紧准备晚餐，但由于离家出走的时候准备比较仓促，她将行李翻了个底朝天，也才找到几个洋葱和土豆。管不了那么多，伊娜将食物一股脑全都扔进了火堆里。伸手不见五指的黑夜中，红色的火光温暖而明亮，也为伊娜和女儿暂时驱散了忧愁与寒冷。小家伙真是太有趣了，他从下午一直睡到晚上，而伊娜将他叫醒后，他竟然迷迷糊糊的还想睡觉。虽然口中吃着妈妈递来的食物，可脸上还是一脸的不情愿。简单的吃了一些土豆后，小家伙又躺在温暖的被窝里沉沉睡去。虽然生活条件非常艰苦恶劣，但这难不倒聪明的伊娜。只见她先将燃烧的木柴拿到一边，随后捡来一些石块放在火堆上面，最后又在上面盖了一层厚厚的土，一个简易版的火床便完工了。看到这里，我们不得不佩服这个聪明、勇敢、坚强的女人。不管对生活多么绝望，但为了孩子，她总是能克服各种困难。在此，我们也相信天道好轮回，善恶终有报，伊娜和女儿的生活一定会慢慢好起来，而可恶的内德也一定会受到应有的报应。疲惫的一天终于过去，伊娜拿起羽绒服盖在女儿身上，自己也躺在地毯上，慢慢进入了梦乡。